今天是9月12号，又来拍 vlog 了。来敏都路工作了差不多有2年吧，今天就第一天来到Pantai Tanjung Batu， 为了要来飞妹妹。好了，待会聊。强风呢，这树又多，我怕。好吧，看看怎么办。